凭借王大锤一决爆火的白客。 我叫王大锤，正在参加一个真人秀节目。最近的真人秀越来越俗套，作为一位优秀的演员，我一定要努力摆脱这种现状。被称为是周星驰的接班人。如今5一档主演的电影《大风沙》已斩获2项大奖，口碑爆了。该片讲述了1995年全面禁枪政策实施前夕，由白客饰演的民警夏然。 和另外2位同事守护弃镇盲崖，一伙有计划、有手段的悍匪来袭，小镇平静被打破，枪声四起，生存危机一触即发。尤其是民警夏然与光脚出场的悍匪北山上演隔空对话，压迫感拉满。没必要跟我兜圈子，你不就是想说我手下人不团结吗？你们警察堆里出个坏人，那就乱了；我们坏人堆里出个坏人。 这叫良性竞争。而在第15届北京国际电影节上，一举斩获了最佳男配角和最佳导演。北影节首轮放映结束，各平台好评如潮，有媒体评价抢先预定年度华语新片10佳，还有观众表示没想到能这么狠，干脆利落，毛骨悚然。 夸赞影片在观众感受和主观表达上有独特魅力，视听语言惊艳。大风来的那一刻，真的让人起一身鸡皮疙瘩。同样选角反差令人惊喜，属于万万没想到。白客这个憋屈人夫赛道的翘楚，竟然来演打过仗的硬汉警察。回顾白客的演艺之路，2013年绝对是绕不开的高光时刻。彼时他在现象级网剧《万万没想到》中饰演的王大锤，以一句“我叫王大锤”，成功塑造出天然衰屌丝形象。 将小人物的辛酸与幽默演绎得淋漓尽致。该剧一经播出便迅速走红，白客也借此角色成为初代网络剧顶流。随着《万万没想到》的爆火，白客登上2014年央视网络春晚担任主持。同年，他主演的《万万没想到》第2季开播。此后，他在《报告老板》中饰演的呆萌蘑菇头制片，同样延续了这种独特的喜剧风格，深受观众喜爱。 其极具个人特色的喜剧表演风格，让观众看到了他在喜剧领域的无限可能。但白客并未局限于喜剧角色的舒适区。2014年，他大胆挑战转型，在韩寒导演的电影处女作《后会无期》中出演不修边幅的小痞子，首次在大荧幕上展现出深沉与内涵的一面。尽管台词不多，但他用细腻的表演让角色深入人心，自此正式踏入传统影视圈。之后，他有幸在周星驰执导的《美人鱼》中客串。这次合作不仅是对他演艺事业的一次加持，更让他有机会近距离感受喜剧大师的创作理念。白客在片中虽戏份不多，却凭借出色的喜剧表现力获得星爷的肯定，这也让周星驰接班人的说法愈发被大众提及。次年在《大闹天竺》中，他首次挑战富二代角色，凭借此片获得第4届中澳国际电影节最佳新人奖。从喜剧角色王大锤到如今《大风沙》中的警察夏然。 白客用一部部作品证明了自己的演技。此次《大风沙》的成功，不仅证明了他的实力，也让观众看到了他在演艺道路上不断突破、勇于挑战的决心。相信未来白客会带来更多精彩作品，在演艺之路上继续闪耀。